那今天其实是我们陈时中指挥官那个解除隔离治疗的首日，不过他因为就是说今天有自己自行做的这个快筛仍然是阳性2条线那而且他还有一点点轻微的咳嗽的症状所以目前他今天是采取这个居家办公跟尽量采取用视讯的方式开会等等这些来进行今天的工作，那避免出入这个公共的场合那也会免影响到各位媒体朋友以及与会的这个其他的这个受访的长官所以他是采取比较高规的方式今天就不出席我们的记者会那还是说明就是说，其实解隔的时候进行这个抗原快筛，并不是我们的解隔条件的要求那如果他是自行采取这个快筛阳性的话，在我们的解隔条件来讲事实上也没有认为说需要再延长隔离这样的一个情形，所以他是可以采取这个工作的方式来自行做调整会引起外界的一些误解，我在这边做一下说明